欢迎来到风华绝代，我是只分享好故事的佳楠，感谢您的观看与订阅。余家2022年不平静，接连与于天晓中风、李亚平摔倒撞到头，紧接着于愿起病况急转直下，于8月21日逝世。在这中间张罗大小事，努力撑起余家不倒的其实是小儿子余祥全。过去余祥全常因负面事件上媒体版面，但近年他改过，不再闹事，让演艺圈前辈何笃林也大为改观。但是他居然偷偷拿钱买房，李亚平得知气哭，要住老人院。其中究竟发生了什么呢？这还得从余祥全星二代身份说起。星二代余祥全一直也想要摘掉身上的标签，靠着自己来成功，但是他不仅没有摘掉，甚至还被称为靠爸巨婴。余祥全出生于1984年，父亲是台湾的著名歌手于天，母亲也是台湾的著名艺人，叫做李亚平。余祥全有两个姐姐，他是家中最小的孩子，所以从小余祥全也是受到了家里所有人的关爱。余祥全年幼时，台湾发生了一起影响非常大的白小燕被撕票案件。在这件事情发生之后，许多明星都把自己的孩子送到国外去读书，余祥全也不例外的被送往加拿大读书。可是余祥全却不是一个学习的料子，当年的他无心学习，每天都游手好闲。在那段时间里，他因为不爱读书被父母换了好多个学校。更让人无语的是，在加拿大读书多年，他却因为大多数加拿大华人都讲广东话而只学会了广东话，英文烂得不行，在国外生存却只学会了广东话，也是让人哭笑不得。就这样，直到18岁，余祥全回到了台湾，回到了自己的家庭中。回家后的余祥全继承家业，想凭着星二代的光环入圈。每次余祥全跟朋友出去玩的时候，周围的朋友都会去拍他的马屁，这也让他对自己变得非常的有信心。余祥全跟着朋友去 KTV 的时候，也都会被人各种各样的夸他唱得好。于是余祥全就去报名参加了一档电视选秀节目，结果这一次选秀却狠狠地打击了余祥全的自信心。当时的评委是一位台湾非常有名的音乐制作人包小柏，他不仅当过快乐女声的评委，还曾担任华纳唱片的制作与开发部总监。包小柏是一位非常专业的评委，当然也不会抱着任何的原因来说违心的评价。于是在这场节目上，余祥全受到了包小柏十分严格的评价，也被指出了很多缺点。可余祥全一直都是被拍着马屁长大的，听了这么一番客观的评价，他受到了很大的打击。在比赛结束之后不久，余祥全就被爆出了因比赛受挫精神崩溃，并且患上了轻度抑郁症。之后余祥全很长一段时间都是靠着服用好几种药物来缓解压力，并且在最严重那段时间里，余祥全更是不吃不喝，连父母都认不得了。去到了医院里检查，医生也是诊断称信心崩溃导致的。之后余祥全的父亲于天不分黑白地对外界表示，比赛评审不应该这样打击参赛者的梦想。选秀事件后，余祥全就一直在休养，并慢慢地放弃了唱歌，开始转当一个通告艺人，不需要固定工作，每天只需要奔波在各个节目中，聊聊圈内的新闻八卦以及艺人之间的小秘密。在这期间，余祥全靠着通告费与父母给的生活费过了一段非常舒服的日子，但他却是一个不安分的人。当年他看到了台湾开始流行医美，于是在父母的资助下想要去商圈闯荡一番。余祥全拿着父母给的一笔投资金开了一家整形医美诊所，正准备要开始自己的商业之路时，诊所就遇到了医疗与股东纠纷，于是他又不得不放弃商界，重新回到了自己的老本行，当回了通告艺人。曾在一档节目上，余祥全表示自己从小就被贴上了星二代的标签，做什么事情都要被无限放大。慢慢的，他开始讨厌别人说余祥全的父亲是于天，开始独立，每次填表格的时候，他都会把于天的信息给空着。
在写到生平经历的时候，余祥泉也想了很久，最后写了一个无。余祥泉表示，我的前半生大部分的成就与生活都是父亲给的，我不想靠爸，所以我的经历还是空白。于天确实是一个非常宠爱溺爱孩子的人。于天夫妇曾经表示，已经为子女们在巴厘岛的度假胜地里购买了私人别墅。这样的溺爱也让余祥泉有些叛逆，他经常会传出一些负面新闻，余祥泉打架、撩妹等都成了日常。据网友的统计，仅仅是从02年到09年这段时间，于天就为了儿子走过6趟警察局，一次管护所。余祥泉还多次被曝吸食违禁物品的新闻，而他的父亲于天也是经常出来为儿子辩护。打架等事件一出现时，于天也在第一时间出现公开道歉与解释。余祥泉的负面新闻接踵而至，从酒驾罚款再到各种纠纷，于天这个当爸的也是累得不行。可以说，余祥泉在网上的风评差得不行，黑历史也是留下了一大摞。30多岁的余祥泉就这样被父亲纵容成了一个靠爸巨婴。事业上，余祥泉混得稀里糊涂，感情上他也没让父亲放心。余祥泉和女友柔柔交往近5年，一直有结婚计划，甚至不讳言小两口没有避孕。柔柔曾在节目中透露，交往期间曾被准婆婆询问有在避孕吗，场面相当尴尬，她回应没有，又被对方追问怎么还没有怀孕，要小两口可以早点生孩子与余愿琪小孩作伴。而余祥泉2022年5月也曾松口求婚计划，想要给柔柔惊喜，甚至想能出国的话会更浪漫，想满足女友最爱的仪式感。在二姐余愿琪生病时，一度想与柔柔结婚，帮姐姐冲喜。没想到8月中旬余愿琪突然病逝，让余家相当悲痛。余祥泉为了姐姐也一肩扛起后事，亲送对方到长眠地基隆雍恒文创园区后，还特地喊话也在该地长眠的秀场天王诸葛亮，希望阿伯能照顾姐姐，两人在天上互相照应。送别余愿琪，经过一天短暂休息，余祥泉8月31日坚强上工。被问及是否会加速结婚来冲淡全家悲伤气氛，余祥泉简短回应，暂时没想这么多，仅希望全家人慢慢走出悲伤，回归正常生活。在与柔柔谈恋爱之前，余祥泉有过没能开花结果的6段感情，历经好几段波折，情路十分坎坷。余祥泉生性浪漫，第一任公开的恋情是2006年，跟助理林曼农日久生情，住进余家。没想到女方前后偷走余家大约20万，被赶出门。2007年跟模特 Penny 交往，半年就分手。2010年，余祥泉女友 Amanda 被盗用选美头衔，曾在酒店上班和隐瞒生子离婚。当时余祥泉护女友心切，只是恋情仍只维持短短半年。想婚的余祥泉还曾当众对第4任女友 Jenny 公开求婚，女友娇羞不语，只是这段感情还没走到结婚那天，余祥泉就因搂着另一个蹦乳妹上新闻版面，余祥泉甚至成了对方的小王。爸妈的训斥余祥泉似乎听见了，2016他跟一位比自己收入高的 CEO 长发妹交往。据了解，该女子当时28岁，是一家在线 APP 老板，一头及腰长发，外表靓丽，还受邀拍财经杂志封面，被誉为新生代企业家。余祥泉被拍到与女友进出余天北头家门，身边还有大姐余小平一同，女方直接拿钥匙开门，动作熟练自然。对此，尽管余祥泉口口声声说算在暧昧中，我还在追求中了，相当保护这段恋情，但是妈妈李亚平则是帮他认爱，表示非常满意儿子的女友，很懂事。余祥泉太懒散，他常常气呼呼要他积极点，我们还真怕配不上人家。这段感情家人都保持着支持的态度，余祥泉更夸口3年内要结婚，可最后也不了了之。余祥泉12年的感情沉沉浮浮，但没一段感情超过3年，身为余家唯一男丁，姐姐余小平都着急了。
直到于祥全交往到柔柔，还被主持人郑红怡大赞于祥全，你赚到了。柔柔曾在节目分享家庭背景和成长过程，透露以前家境不好，小时候爸妈离婚，她跟姐姐和妹妹给妈妈带。为了减轻自己和家人学费的负担，初中一毕业就去便利商店打工，过着深夜十一点下班，凌晨六点上课的日子。坦言那段时间虽然累，但想要独立生活，十八岁搬到外面租一个月5000元的套房，薪水一半存保险定存，伙食费不够，不缴学校营养午餐费，就吃超商报废的食物。柔柔说，开始上班后我就没跟家里要过钱，她自己付公立高中的学费，生活费自己赚，常常一天吃两颗超商集齐饭团，自觉比学校营养午餐好吃，因此也乐在其中。或许是以前饿过头，胃被养小，直到后来几乎还是一天只吃一餐。郑红怡夸她好懂事，并打趣地说，于祥全，我告诉你，你今天赚到了，娶这个不错，一天让她吃一餐就 OK 了。本以为于祥全跟柔柔感情稳定，人也开始成熟，却不想近段时间于祥全和母亲李亚平上中天节目《小明星大跟班》，讨论主题妈对不起，这个秘密瞒了你这么久。李亚平原本认为越来越成熟懂事的儿子于祥全应该没有什么大事瞒着他，但他却当场被大爆料惊到。李亚平直言对儿子于祥全的情势都很清楚，他交好几个女朋友，后来才发现都有生过小孩结过婚。李亚平还说道，他竟然可以容忍女友偷他钱，有一次还把我包包拎出来被我家人撞见，大姐有一次还套他，故意把一包钱掉在地上，就看到他拿起来放进口袋里，于祥全分手还哭得半死。其实于祥全隐瞒妈妈的事是偷买房子，于祥全说，我只是要证明我已经长大，有能力可以照顾自己，我知道妈妈的个性，她一定会说钱不够会赞助我，但我想要靠自己。李亚平则认为有能力买房是好事，但他更想知道于祥全为什么想搬出去住。于祥全解释，我就买在北头，妈妈有时候管我管太多，我不希望妈妈操心，但我有留一个孝亲房要给妈妈。这解释让李亚平掩面痛哭，你不要讲那么多，你就是嫌我唠叨，我觉得最体贴我的就是他，我就他一个男孩子，他竟然嫌我唠叨，而且你根本就不用买房子，我们两个老的已经决定去老人院。于祥全见状频频安抚，因为我前阵子常看到你为了二姐的事偷哭，我们一定会携手渡过难关，你为了这个家已经付出很多了。昔日从不让人省心的于祥全终于是变得懂事体贴了，从年轻时的荒唐小伙子慢慢蜕变成为家里的顶梁柱，等他结婚升级当爸爸的时候或许更成熟稳重，就让我们一起期待他的喜讯吧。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如果您对本期视频有何感想或建议，欢迎在下方留言，如果喜欢本频道别忘了点击订阅，下期视频我们再会。